性交接。谢谢，谢谢我们辛苦的蔡家福理事长，也感谢我们即将接任这个辛苦动荡的我们郑祖州郑理事长，谢谢，谢谢我们新教人。这个总会长交接典礼上，有来自全国各地的体育会领袖齐聚一堂。而前总统马英九说，他很喜欢运动，感谢大家出钱出力，一起来推动台湾的运动风气。尤其是郑锦州总会长，真的是为台湾体育来奉献心力。很多老朋友、好朋友，因为家福兄啊，八年前这个接下这个工作，那个时候这个。锦州兄是会长，现在换过来要换回去啊！你们觉得一定要轮流下去是不是？没有。很高兴的、啊，这个各位都是从事这个基层体育工作，非常积极，也有很多成果的人，能够来担任这个工作呢，我相信呢，一定可以把基层的体育活动呢办得更是有声有色。我长期重视这个体育运动，因为我相信。体力就是国力，强国必先强身，养成国民养成一个规律运动的习惯是一个强国的必要条件。因为运动不仅会让人健康，而且呢更重要的会增加对疾病的抵抗力。工作跟目标就是结合全国的县市体育会，然后配合我们教育部体育署还有各县市政府呢，来推动全民体育，增加台湾的运动人口。我们也一直希望说，这个运动能够成为台湾每一个家庭重要生活的一部分。所以这几年我们配合新接任的郑锦州理事长啊，在每个年度都有举办全国万人健行活动，配合原住民的健行活动，还有大规模的所有的爱好，我们各种舞蹈类型的运动项目呢，有一个全国的武艺的这个展演。那也在这个每个年度在办一个全台湾的秋季运动会，那另外每个年度在体育节，九九体育节的这个前夕呢，我们也会举办表扬长期在基层体育推展的有功团体跟人员。所以最重要就是说，鼓励大家走出这个走入这个所有的运动的休闲场所。所以多运动的话，我相信会健康久久。所以这一次我很高兴。再把这个重要的这个任务呢，交付给郑锦州理事长来领导服务县市体育会，来推动全民体育。我相信郑锦州理事长长期对体育的投入是相当的热情，然后是一个非常有远见跟这个目标规划的很卓越的一个领导者。我相信未来在他领导之下呢，我们各全国的各县市体育会会更团结，然后呢。来增加我们的运动人口。感谢我们蔡家福总会长汪威理事长的大力支持，还有22县市体育会的理事长的支持。我们每年办理各种大活动，都西办西队都游览车来参加这些活动。在这地方更要感谢我们林佑昌林市长，我们这么多的大活动在基隆市政府大力的支持我们。来配合我们的跟教育处来配合我们办理这么多活动，在这里感谢，希望我再来接中华民国县市体育人总会会长的时候，我们能和基隆市政府和体育署来配合办理更好，让大家来运动，身体会健康，谢谢。郑锦州表示，他是基隆人，会继续争取大型的体育活动来到基隆举办，为在地拼经济。全国的万人健国，全国的武艺展演，还有我们的全国表扬大会，全国新住民的活动都很多很多，一年有将近8项大活动。而且也非常谢谢我们的这些大活动，由
二至三项都在基隆办，为基隆啊，比全国健走在基隆就是将近有2000万的经济效益，因为基隆的旅社、餐厅都客满，因为有180几台的游览车从各县市来基隆这边参加健走，在那边住宿。我们郑理事长这一次要担任我们全国运动总会的这个理事长，我们真的感觉到非常的开心，因为他长期对于体育，不论是在基隆或在全国，这个是所有体育界的，我本来讲所有国人，然后讲这个，其实也不夸张，就大家都知道，我们郑理事长在体育界真的是非常的用心。那也因为他是我们基隆在地的地方人士，所以有很多重要的全国性的活动也都能够在基隆举办，也是因为他的努力。体育这角色哦，是非常烧钱啊，的所在啊。我看了这前辈时哦，伊对体育的付出哦，伊就是有一个主宰啦，嘛一个传承啦。所以伫遮时哦，我学足济物件，从阮郑理事长啊，甲蔡家武会长，因对这体育时哦，是讲牺牲奉献啦。交在座所有李干事嘛是拢安尼。较拄啊时哦，阮咧羽球的全国的理事长时哦，迄、那个。张什么做啊？然后伊也讲吼，体育哦是一种的分享啊，啊叫共享，啊所以就是一种哦使命感的传承，所以伫遮我学足济，我较多伫遐时会议中我妈妈讲，讲若对公司的管理吼，我是做内行的，顺利表我嘛发足准的，但是你这时阵的基础我拢唔捌，但是体育若欠钱比较紧，有迄机会我出钱就是我的光荣。体育总会是不是？由于新冠疫情的关系，这次主办单位非常重视防疫的工作，所有人员入场都要量体温、手部消毒等，以维护参加人员的健康。记者王日升，基隆报道。